OK， 所以它是有限小数。哎、欸，你们一个一个慢慢讲可以吗？哎、欸，三一除以三的话，就是说会变成零点三的。哎、欸、，OK。OK， 好，继续。你快要发现问题了，继续。哎。六分之一呢？六分之一里面有一个三不行，所以，哎呦，你发现了。哦。这是礼物。没有没有，这是为了让大家发现。OK， 嘿。对，铁道的。好好，继续继续。跟七分之一除下去都是。OK， 好。继续。八分之一的话就变成零点一二。九分之一就是零点一。嗯。然后这就变零点一。OK， 那我问一个问题哦。二十四分之一可以吗？二十四分之一不行。不行，因为分母有一个什么？三。没错。你帮我找一下，你再找出多少？十六分之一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再来是多少？帮我找一下，它你这些符合的答案里面，分母都是由哪些构成的？有二和五。可以有其他的吗？不行，不然的话就是会变成社会。好，鼓掌，它的写论写得很漂亮。OK， 好。